喝点热水吧，别感冒了。谢了。你才会感冒吧？你喝吧。谢谢。那，换上吧。啊。换个衣服吧，别感冒了。我怕什么？换就换。嗯，你有裤子吗？裤子你能穿吗？不知道，没穿过。丢过来呗。还有床单，你想试试吗？你有没有吹风？没有，我可没有你们女孩子这些瓶瓶罐罐的东西。你睡吧。我睡这，你睡哪儿啊？还有三个小时就要上班了，你还要回家吗？我在外面凑合凑合，拿件衣服。晚安。晚安。